这个侧压的表现呢，现在有货了啊，好多老板总跟我要这个。完了，给你们定了是200条的表现呢啊，然后这个100多套压力表，还有是关键的是在这儿啊，这个是3通加上这种侧压头啊，全系的挖掘机的侧压头还有3通几乎都够用了啊，都有。什么镁制的，还有哪一种制的扣的啊？这是15个，这是13个啊，然后是2个表，一个是600公斤的，一个是100公斤的啊，这表特别的准的啊。特别准，我自己用的啊，包你好使啊。